为什么用恭敬心对待人，他们反而觉得我好欺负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问，请问法师，为什么我用恭敬心对待一些人，他们反而觉得我好欺负呢？大安法师答，这个你就不要管别人的态度了，你首先恭敬一切，用孔子的话来说，出门如见大宾，对人恭敬，但也不要做得过头了。恭敬是礼，但这个礼还有个节呀，没有节不行呢。这个节就是你在特定的时空场合当中，知道自己讲什么话，做什么事最恰当，什么样的行为能够符合自己的身份，他人的身份，要掌握这个度。你只要用真诚心恭敬心对待一切，一般来说他人都会报之以恭敬心，怎么会觉得你好欺负呢？恭敬心可不是谄媚心，要注意这点。有时候对别人恭敬显得有点低声下气，好像在求别人，好像要别人说自己好话什么的，不能这样。恭敬心里面包含着内在，我们外表很谦卑，但是内心还是要有一个钢骨。人不能有傲气，但不能没有钢骨。如果别人觉得你很好欺负，说明你这个人没有一点浩然正气，人家才会觉得你很好欺负。如果对人恭敬，但外柔内刚，别人就不会觉得你好欺负。如果你能做到又有一种正气钢骨，又能够卑以自牧，一切事能够把别人抬高，把别人放在前面，好事给他人，坏事留自己，走路让人家走在前面，写文章署名让别人署在前面，自己座位坐在更后一点，更卑一点。若能这样做，在这个群体中你肯定是受欢迎的。人往往是越傲慢越被人瞧不起，所以老子也说不敢为天下先，这是吾有三宝之一。老子曰，吾有三宝，一曰慈，二曰俭，三曰不敢为天下先。而不敢为天下先，最终结果是后其身而身先，最终的结果肯定是很好的，怎么会觉得你很好欺负呢？这是其一。第二，即便是被人欺负也没有关系，那是给我们消业障，不要老放在心上。对一个修行人来说，别人的欺负赞叹也要做一体观，无我相，不要放在心上。